拿过来的时候是猫瘟吧？是啊，还有细小吗？不是有？哦，猫瘟细小一起搞定了，接回去啊。回去好好长大了。我们也给它喂了驱虫药了。驱虫？啊，驱虫了。哦，喂了。喂了。哎，我说你不是狗的那个，我那个狗它那个身上有蜱虫，搞什么呀？狗是吗？啊。蜱虫，来我拿那个药给你，来送这2个给你，你滴到它后背就得了，一次用2瓶啊，一次用2瓶，嗯，滴到它后背。跳蚤也有呢，跳蚤蜱虫都可以啊。哦。嗯，你觉得好用了，以后跟我们拿就得了。可以可以。嗯。这个是多久？1个月滴1次就得了。1个月滴1次。啊，它这个可以做到内外同驱。还有猫的吗？我要搞点猫的呀。猫的啊？这个猫狗都能用啊。猫狗都可以。但是你这个猫呢，可能要滴半就得了。我们做药品呢比较专业。是啊。哪个药好用，哪个药不好用。平时我带回去一直不吃猫粮的。它在这里它吃啊。那奇怪了。对，可能是。我们都拍给你看了，你也见了。是啊。我在那里。是不是你的猫粮不行？就是这个啊。